当我们收到机器之后，我们是需要把我们的冷水机和我们的主机是需要连通起来的。首先，我们是需要先把水管接好，然后我们的冷水机上面这里两根有两个，这两个是温水的接口，然后这两边这两个大的是冷水的接口。然后我们的冷水接口，我们这是冷水的出水口，出水口要对应着我们的机器的这边进水口，我们这里下面冷水的进水口，然后我们的冷水的出水口要对应我们冷水机上面的冷水的进水口。然后我们这样子的话，我们那个冷水接完成了，然后到我们的温水，我们温水的出水口一样的对应着我们的机器这边进水口温水的进水口，然后我们的温水的出水口对应着我们冷水机这边的温水的进水口，然后这样我们的温水就接好了。然后我们水管接好之后，我们要加水，我们首先把这个打开。打开，我们要加入我们的纯净水，不能加自来水，纯净水。然后我们这下面会有一个水位显示的，我们加水加到我们的浴室范围之内就可以了。加完之后，我们把它盖回去。我们首先接好之后，机器产品连接完之后，我们首先打开水机，然后我们把这配方打开。然后我们第一个这个口啊，我们这个是旋转轴的接口啊，然后我们下面这个口，这个是空气啊，这个就是我们上面这个轴上面这个气管的接入口，就是那个，然后第二个就是我们的氩气，当我们吸管插到氩气这个出口的时候，我们的那个气是从我们的焊接头同轴直吹出来的。如果你下面第三个这个接口插入了之后，然后我的气会从侧面出来，因为我有一个侧吹，就是有一个铜管，就侧吹，这一个同轴吹，这一个侧吹，这一个就是我的气缸的接入口然后我们再打开一个机器的闸，我们把我们的机体如果按下去了，我们要把它打开。然后我们就一次打开我们的激光器的按钮，我们可以最后打开啊，因为激光器的话，因为我们水它会有一个温度，就是说它如果温度太高，我的激光器它可能会不出光，所以我们最后开激光器，我们先把焊接头、电机锁、电脑打开，临时出光不用打开，最后再打开。我们机器开启完之后，大概1分钟左右的时候，然后我们再把激光器的接缆打开。因为我们现在这个焊接头是一个倾斜的角度，这个倾斜的角度是我们用这个颈旋转这个同心轴去焊同心圆去的。当我们不需要用到这个同心圆的时候，要用平的焊的时候，我们是需要把这个轴把它垂直的。垂直的时候，当我们去垂直的时候，我们要注意一下，垂直的时候，因为这个地方如果是离得太近，我们垂直的时候它会挨着这个管。那如何避免这个问题呢？那我们首先就说要把这个轴我们把它挪软一点，挪软一点的话，就通过我们的软件里面把它挪开，打开我们这个软件。打开我们这个软件，我们这有 C 轴，就是 C 轴，我们通过 C 轴把它打开。C 点我们把它磨软一点，把它磨软一点，磨软一点之后，我们松掉我们螺丝打直，它这里就不会碰到我们这个位置了。现在我们把它打正，找到我们的右脚扳手，松掉我这里的2个螺丝。松之前，要把我们这个焊接头要把它抓住，不然它一松的时候它会往下倒，所以我们要把它抓住。
抓住，然后我们松掉螺丝。松掉螺丝，松的时候不要松完，松掉之后我们就可以开始。如果我们这个侧锤挡到了，我们要把它弄一下。我们把它打正了之后，我们一样的要把它锁紧。